首先，我们向所有文茜的事业周报跟文茜的事业财经周报的观众，特别如果您可以听到，也告诉身边的朋友，现在正有诈骗集团使用 TVBS 文茜的事业财经周报，包括我本人个人，他用我的名字，用我的照片，用我的脸书里头的某些文章的段落，叫你们去买股票，这全部都是诈骗集团。虽然 TVBS 公司、法务部，还有我们文茜事业周报的所有的团队，包括我个人本人，我们全部都去投诉跟检举，但是他们在脸书下了大量的广告，这就是 social media 最不负责任的地方，所以一直没有撤离。一刚开始的时候用陈文茜的陈是简体字，后来可能就被撤走了，他就直接用我的陈文茜三个字，而且完全侵权图片、侵权文字，可是上面都写赞助，因为它是大量的广告，请大家觉得不要上当。而这样的诈骗集团随着经济衰退，很多假网红、匿名网红自己也是诈骗集团，还有诈骗集团在各地都非常的猖獗，越贫困的人越容易被骗，所以请大家要告诉很多人，不是只有我一个人，非常多人被盗用，也不是只有台湾，全世界都有如此。而台湾更可怕的是出现跟柬埔寨各方面，很可能那个诈骗集团根本就是在柬埔寨，所以你去告什么刑事啊单位，他连搜索都不知道后面是谁，而脸书不把他的平台后端是谁交出来，所以请所有的人在这个地方我特别声明，请所有的人一定要注意，任何人名人如果跟你推荐股票，那大概99%都是诈骗集团。那如果是他本人的话，他可能也不够诚实，他可能也不够诚实。在一个衰退时期，经济衰退时期，推荐什么样的股票本身都值得大家注意，他也很可能是他自己要抛售，要做空头，而且叫你进场。如果他是事实，如果他不是事实，他是个诈骗集团，那你更要小心。